狱警和囚犯的故事，法国啄木鸟出品的这个满天星的高压监狱是真好，紧张的画面数不胜数。故事开始了，小美走了过来，每一步都很敲击你心灵。通过猫眼，小美看到了囚犯的状况，可以说非常健康。关于什么检查，可以看到我的评论区艾特的号。但这也是个问题。医生从小美那里知道，2个囚犯好像身体不舒服，医生迅速去帮助他们。不得不说是这个监狱的管理制度非常好。但是为了医生的安全，狱警必须去看看犯人有没有武器。那通过了检查也非常安全的，医生也关门开始检查。